今天海浪不搞笑，给大家来点干货。众所周知，击打母球的点位不同，所产生出来的效果也会完全不同。同等力度下，就算有一点点的偏差，也会产生不一样的效果。经验就是你的中杆不90度吗？你打的是刚才是这种杆法，看着没？就是纯的中杆90度，看。那你的杆法稍微再高一点，看高一点，看这分离轴，看，就来了。这第二杆的点位也仅仅只比第一杆的点位高出了半个皮头的距离，就可以把13号的位置叫得更舒服了一些。这就是点位加细的重要性。你看看，是吧？你的杆法，你看，同样就是你的杆法稍微高一点，你看它的效果都不一样。所以我也有在平常视频里加入中杆偏低一点、偏高一点之类的话术，来细致的描述杆法击打的点位。下面说的就是出杆的不良习惯，不好的习惯会直接影响出杆的稳定性。不要挑杆呐！你这种球你没发现吗？你打不进去的原因都是你往上挑杆，就是这个意思。看，就是这个，看着没？你这一出杆，你们没看你回这杆都是往上挑吗？就是正常，你看一个击打不就完事儿？其实我们很多时候打不进球，并不是瞄准的问题，就是出杆的环节没有做好。这是一个肌肉记忆培养的过程，这一点无关段位。就是新手小白到新流哥这期间的所有人都是需要不断的练习，来稳定自己的出杆的。你平常练的时候，你不也是击打吗？你也不能这么练，对不？就是这瞅就，这很明显就是一个击打就完事儿。给我去，海浪有这准度，你给我且吧了。大妈，我这就打击了，你这是埋汰我的还是夸我的？你这是？还是刚刚那盘球，其中的全色球应该怎么打？这盘球所展现出来的核心要领就是连攻带防，就算自己失误也不会给对手留下机会。其中7号球为核心球。比赛咋打是吧？你的意思就叫2号叫3传14，拿5个8，是不是这个思路？对吧？但是你白球给他放这儿，人扫帮一扫进去了是吧？有这个概率是吧？我看看这球比赛我得咋打啊？是。这球比赛我就这么打，你不得这么打吗？不进是啥呀？不进这不防守吗？那进了的话，你不打2叫5吗？你都学吧，都是知识，真的。就算打不进，也可以给自己留一条退路，这就是打球思路上的提升。对不？这球也是，全是连攻带守，就对手永远上不来。你看我打不进去，你看对手难不难受？这杆低了啊，这杆杆法有点低了，这球失误了。